我在1937年1月赶到上海，人口倍增，诊务繁忙。原来慈安里的诊所候诊的人无处容身，因此想到要自己造些房子。那时节跑马厅停止了多年，收人全无，就把跑马厅马货路今黄陂北路正门对面的一块地皮划成小块，分块出售。这地段很好，可是地价究竟贵不贵？造楼要花多少钱？我都无从估计，因此我又请教于丁福宝老先生。那天我午后去访问他，他不在家。晚上恰巧是我参加他儿子丁惠康聚餐之期。丁惠康曾经造过一个虹桥疗养院，我就问他，我想买的地段好不好，造价大约要多少？惠康本来是我的至交，他一口说好，好，好。同仁们也说，你不妨买下来。我说好，我明天一定去付定阳。于是第二天我就到跑马总会去付定阳。我去的时候是上午9时10分，谁知道那边的职员对我说，在9点05分已有人买去了。我一看定阳条上的名字却是丁惠康，这一下子我心上就有些不自在，用电话便找丁惠康，却找来找去找不到。到了晚间，我约了聚餐会的中间分子郑耀南、姚军伟、陆守伦3人一同商议如何应付这件事情。陆守伦最爽直，他说买地皮谁先付钱谁先得，本来是不错的，但是存仁兄先向丁惠康讨教，他不出一声地就去付了定阳，这在道义上是说不过去的。我们几人应该当夜去找他，小以大义。晚间找寻丁惠康是很容易的，只要连走几家舞厅，必然可以找到。我们先到百乐门舞厅，问门口的小郎，丁先生来过没有？小郎说正在这里面。可是我们走遍了舞池，还是找不到。后来在楼上一个酒吧才找到他，他被莺莺燕燕包围着，一见到我就心知肚明，有些不好意思。再看后面还跟着几个老友，明知我是为了这块地皮问题而来的。惠康很不好意思地说，我怕你错过机会，抢先付了2000元定阳。耀南马上对我说，好极了，你马上还他2000元，拿了收条去过户就算了。惠康连说好，好，好，过几天再办这手续。陆守伦听了他的话，就觉得他明明在推诿，就说你这样说太不适宜了。惠康说，这块地皮我想来想去，地位好，形势好，价钱又相宜，最好请存仁兄让给我吧，我贴一些钱倒无所谓。他此言一出，陆守伦、郑耀南大起反感，说你以为这块地皮好，存仁兄也以为好。从前你办虹桥疗养院时，存仁兄大力帮你的忙。昨天存仁兄认为你是老朋友来同你商量，你竟然起一个早，捷足先得，实在是太不讲道理了。丁惠康讪讪地说不出话来，只说我们明天再谈吧。陆守伦轻轻地对我说，明天还是要去追他，明知他总在这几家舞厅，我们一般朋友一定帮你力争过来。我说好极了，这件事只能用情理来说服他，一翻脸便会前功尽弃。大家说对的。次日下午，我邀了一班老友约惠康吃饭，惠康推说是忙不来。我们吃罢之后，陆守伦用电话向个舞厅打听惠康的行踪，他对个舞厅的人熟得很，一会儿就知道丁惠康在丽都舞厅跳舞。于是我们一行就到丽都去找他。那时节舞厅还是1元3跳，茶资1元。他叫了一桌子舞女，
我们就自动地和他并桌而坐，临走都由我付账。惠康见了我，只摇头苦笑。第3天，我们又在仙乐寺舞厅找到他；第4天，我们又在斜桥弄圣爱那舞厅碰面；第5天，我们又在大都会舞厅找到他。这样一连几天，我花了不少钱，他心里有些不好意思。到了第6天，他躲在一家较为冷僻的大户舞厅，也给我们找到了。这天，他同座的一个舞女正在哭泣，别人逗她笑，她哭个不停。惠康百般安抚她，她越发高声大哭。这时惠康窘得很，陆守伦是此中老手，细细的盘问，才问出这个舞女原是个处女，被惠康玷污之后，亦无安置办法。陆守伦说，叫惠康赔一只钻戒了事。那舞女说，我也说过，惠康不肯要，他一味拖，连人都找不到。陆守伦说，有办法，就拉着惠康和我在舞女面前讲明，这个钻戒原定2500元，由存人兄来付，不过购地的定阳收条要过户给存人兄，否则的话，我明天陪那个舞女到虹桥疗养院院长室来看你。惠康一听见这句话，顿时软化下来，连说，好了好了，就这样吧。他就在口袋中拿出这张定阳条来，交给陆守伦。我当堂也就签了一张2500元支票，双方就算了结这件事情。兴建新煞，摇着频传，记得旧时有句谚语，叫做与人不睦，劝人造屋。这句话由传统上看来，的确是经验之谈。我这次地皮还没有买到，已经饱受丁惠康种种磨折，虽然终于被我买到手，而麻烦也就接踵而至。第一个麻烦，到跑马总会去换收条的时节，柜面的职员就作梗了，看形势非要用一些小钱，不能完成更换户名的手续。幸亏我认得跑马总会的买办红军，是我远房的亲戚，我就把收条换名的这件事拜托他。红军说，这件事可大可小，一定要直接去跑马总会见外国经理，否则换不成也有可能。我说，好，我准备明天停诊，请你陪我去见他。到了次日上午，红买办就陪我去见外国经理。外国经理说，最初付定阳的人一定要到场。于是我就打电话到丁惠康的小房子及金屋中，恰巧接电话的就是那个接受过我2500元的舞女。这个舞女倒还讲义气，搁了电话没有多时，就和丁惠康连麦而至跑马总会经理室。外国经理问了丁惠康几句话，惠康凄凄爱爱的说不清楚。那舞女说，不要吞吞吐吐，爽爽气气的讲。惠康迫于无奈，只好签了转移户名的合约，这样才算得到一个结果。